各位同心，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由我们台中州大屯郡郑吉志郑郡守来演讲，请掌声欢迎，谢谢。哎，谢谢。啊、哦，谢谢大家的掌声。哎，很高兴大家今天来这个地方哈，家己开钱哈、哦、啊来这上课。我、哦、今天人数也不少。哦，也有年轻的，看着心里也很高兴。一般我们在讲巴黎啦，讲台湾的前途前吼，较老一辈拢较听较有嘛。我有受过日本教育的人，哦，他听得比较下去。哦，咱来去讲讲，哎、欸，咱来找回台湾人。哦啊，他们比较有那个 sense， 我跟咱沟通。啊，我较少年呢，中华民国。在台湾呢、啊，爱出世、出生，然后受教育，哦，受到他们的思想的改造，所以呢，听无啦。很多人哎、欸，嗯，啊，咱中华民国是咱的政府，哎、欸，他出生就是在这个环境呢、啊，好像有楚门的世界哇，他根本就不知道，吹无落啊，吹无落。好，啊，今日咱上课是讲吼，巴黎思考。这就是说我来跟你们开讲闲聊一下，我们用法理的方式来思考一些问题，好，这样子。我们是台湾民政府嘛，哈，什么是台湾民政府？哦，台湾民政府是在什么方式，在什么的情况下成立的？我阿公来给你听，好，阿恁海林仔讲，什么叫台湾民政府？阿你想要来加？好。台湾是一个占领区，占领区的人民组成一个政府，叫做台湾民政府，就是民政府，就是平民政府。我讲话是讲平民政府，是不？好、哦，是不？刚刚们就是平民政府。按刚刚我在解释前提说，有个前提就是说，占领区的人民，我们是占领区哦。这个美国的法官，好、哦。他美国是三权分立嘛，哈，对，有的台湾人比较更加不一样，哦，他去告美国，就告美国以后，就美国的法官，他们是司法部门有接受我们的告诉，哦，第一次告诉，我们现在是有第二次了哈，我现在讲第一次告诉，告诉就是有很多的结论，但是有很多在台湾的人很讶异说。奇怪，咱是台湾人，不同国家嘛，哈。啊，不同国家来去告另外一个政府，讲你没叫台湾人民人权，很奇怪哈。那是讲我去讲美国人去告苏联，讲苏联政府你不给美国人民的人权，你共产国家嘛，啊，美国人讲你没有给我们，我没有给美国人权。因为讲你笑哟，你是读个无清楚哦，那安尼讲各问不同国家嘛。可是奇怪的是，就是有这种笑哟，跑去美国司法部门告说美国没有给台湾人民人权，美国的司法部门有接受，他们有接受这样的告诉。当初一接受就很奇怪，也很讶异说，哎、欸，台湾跟美国那是有某一方面的牵连。哦，慢慢的，慢慢的，然后就发生了告诉诉讼，哈、哦，诉讼，这美国就承认了、啊，其中有很重要的结论就是说，哈，美国承认说，哈，他从第二次世界大战以来，哈，占领台湾以后，仍然没有结束占领，所以台湾还是他的占领区。这是美国法院法官的判决文里面有写，哦。当然，台湾现在在台湾的人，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个了，因为这土地哈是管理当局，中华民国嘛，管理当局在管理，他七十年啊，党政军啊，所有报章媒体杂志，伊拢砍错嘛哈，不会让你知道。好像我们那天的天大对大公，第一个告诉公拿中华民国身份证是无效的，有无？您知道嘛哈？哎，你们要上官网看一下哈，看那民政府最新的消息。
哎，如果我身为台湾人，我知道这我也足紧张，我至关我们的人权嘛，我们的权利嘛，哈，所以我会很 care 这个东西啊。可是你注意看，你今日去看，那开玩笑，外口笑真多，不是咱笑，是外口遐人笑，你知道？因都唔知啊，因他们不知道啊，有的知道不接受，还是讲伊就那时候一个好像封闭自己，然后讲了政治，伊就白插。哎呀，这政治我白插，我唔是讲咱要插政治，无插政治来盖啊，我对政治很热衷的人哦，盖来加不会。其实我是平常人啊，你们也是平常人啊，您塔卡无法讲嘛，对吧？哈，哎呀。啊！可是你就是一个心讲，阿伯就爱台湾为台湾，阿伯来听他们讲啥，我都开家己开钱来才上课嘛。哦，好，讲回来了哈。美国人讲，法官判决讲，台湾是我的占领区。以美国的法律，他们讲，他们宣布占领以后，需要美国的总统再一次说结束占领。可是，在美国的所有的报章杂志，所有的那个媒体都没有宣布过美国人结束占领台湾，他们没有宣布结束占领，所以这个确实是他的占领区。所以美国人一直跟台湾人讲，台独就是战争，台湾没用独立，台湾没用公道，对吧？不可以著名自觉啊！当然，这片土地是有地主。哦，你们知道吗？哈，秘书长跟您讲过，这地是有土地、有名的哦，会有人的。很奇怪，台湾人是台湾人的，台湾是错的。我的出生是这样，哪可能？确实，真的是这样哦。我讲一个实例哦，哈，你们听那的可以会议。台湾真正不是台湾人，台湾人无台湾的主权。就那时候讲，澳洲一个毛利人知哇，因为原住民对吧？也毛利人，毛利人他有澳洲的主权吗？土地主权吗？没有，无。印度有什么人有？伊主管有地主谁的？是，对，英国女王皇室的，不是英国啦哈。就那是讲日本跟日本天皇有分开哦，因为英国女王派他的兵。征服澳洲，甚至毛利人也服从他。澳洲所有的人服从一个人的管辖，一个人的命令，升上他的国旗，唱他的国歌，服从他的领导。啊，那就进入主权啊！说澳洲人有澳洲主权吗？没有，无。说澳洲有用啥？最多有啥？有用高度自治。啊，有的人就是台湾人，就受到国民党教育，啊嘛无人教啦，讲哦，咱底下独立，该安怎安怎，吼、哦，该自由，该安怎，台湾人管家己安怎安怎安怎。其实，除了这条路独立这条路，还有什么高度的自治？我只讲澳洲为什么？因为我看过啊，我去澳洲，因为休会期间，伊国会山庄我去看过，因内底有些讲，他们宣布我脱离哦英国怎样，然后另外箱子。有一条纹嘛，那一间房间哦，暗暗，光线很暗，啊，有两个人好像是羊皮毛书写合约，啊，那样就写着说他宣布加入大英帝国，大英国写 United Kingdom 嘛 ，UK 嘛，这表示什么？伊讲，请英国女王给我这块土地，什么权利呢？公权利义务的，跟我足清楚以后，他就脱离英国女王了。英国政府那些的掌握，但是他宣布加入以后，就是说，因后盖因的一票一票算的出来中立，他并不能说直接就任就职，伊爱坐婚姻机构，英国的白金汉宫找女王，提起到任国书讲啊，我已经选中了，请女王，好、哦、授权给我管理澳洲这块人民土地的权利，女王一定说 OK。因有签合约写好啊，又 OK， 有甲尊重，爱就摕 OK 以后回到他的澳洲，他的国土管理这片的人民，
他所有税金都是花在他们自己，都没有给什么英国政府，通通没有。伊人民高水上弯砖起，用一个自主国家的形式高度自治。澳洲有没有在联合国有一席？有嘛？澳洲在联合国有一席之地哦。啊，所以台湾人爱读较清楚，莫跟人假讲伊啊。那就讲我的厝，我讲这块土地是我的，我一个厝家来甲我租厝，租二十年、三十年、五十年，我第二代、我第三代出事了。我的孙、我的囝讲啊，讲这咱、这咱的土地，咱多久的咱的，可以吗？不可以嘛，伊有地主嘛，对吧？伊有地主消失了啊，地主消失了，你知道吗？啊，这个地主是谁的？日本天皇的，同样跟澳洲一样哦。像说，你看那塞德克巴莱哇，第一集他有两集，第一集就是哦，一接收从大清帝国大清那边接收土地过来，为了管束台湾，各个遐高沙族哟，哦，高沙也出草诶，割人头那个不服从管辖，有没有？啊，交换地是难讲。啊，这就是我们高沙固有领土啊！你们大清帝国去搞国外那点代志啊，怎么把我土地也一起送给他了？当然，他过来就汉人过来，伊就给他出草啊，要给他抬嘛。啊，日本军过来要接收，他出当然要给他出草嘛，伊就固定模式没有来走嘛。啊就，就日本就觉得说他们不服从管辖嘛，啊就给他征服嘛，对吧？哈。啊，就像那个电影《塞德勒克巴莱》最后中后段就看到什么？你看到什么？知道吗？他演什么？他把台湾的基隆打到高雄后，征服了所有的高沙族的人民。然后电影那边演说，身上日本国旗有没有？他们的小孩子要上日本国小小学嘛？哈，啊，接受日本警察的管辖，对吧？啊，唱日本的国歌，有没有？这代表什么？全台湾都是听一个人的话，受一个人管辖，遵从一个人的口令、号令，那个人就有建立那个地方的主权。大清没有建立台湾的主权哦，哈，那是骗人的，只有在天皇的手底下完成的。好，大家清楚，好。好，那刚刚讲说，美国一共没有结束占领，这边是有地主，他只是讲一占领了，一波台湾的主权哦。美国人跟恁讲，这土地嘛是美国人的，如果占了伊的，一尴尬就，我较强的国家，我就是要扩张领土，还是要增加资源，对吧？我帝国，还是讲国家越大了。我需要人口，我要怎样？我有市场，也得发动战争嘛。哦，用什么借口发动战争？一直扩张嘛，血变哪里嘛？啊，如果被征服的啥不甘心，然后改天他土地少一块了，那一个国家强盛了以后，他也想要报复啊，他也要想要帝国再扩张嘛。啊，全世界就拍来拍去嘛，因为国家就战争嘛。所以现在是国际法规定说。占领不能怎么样转移主权嘛，哈，所以说美国人虽然说占有台湾这块土地，但他不可以说他有这块土地的主权，啊，说这块土地还是天皇的，所以台湾他较清楚讲，美国先啦叫咱袂用独立，啊，如果让台湾独立惨了，这块土地主权不是他的，一波所有权是三万两是日本天皇嘛。但若无起心，啊，天皇甲讲，我台湾，那你甲拍无去，你啊，万一煞要赔，美国人、美国总统要当时要生一个台湾赔，所以一定是美国人不爱下咱台湾独立，啊，咱台湾人就要想转个弯呐、啊。我们没有独立，是因为我们有这块土地的主权，但是其他事情我们把它完成 ，OK， 我们就跟澳洲一样嘛，高度自治。好、哦，我们自己管理自己嘛。哦，我们也可以在联合国有一个席次啊，对吧？哦啊，我希望讲大家有建立这些观念，哈、哦。啊，他讲哈，
美国承认他伊格兰占领嘛，哦，占领区人民可以成一个民事政府嘛，哦，台湾民政府嘛，对吧？哈，台湾民政府在美国军事政府底下啊，哈，美国军事政府底下，因为我那是占领区，占领区表示还在很比较特殊的组织底下出来的。好，那就讲美国跟伊拉克有战争嘛，哈，啊，美国把伊拉克攻下来了，啊，他们为什么战争？可能说，哦，你有藏核子武器啦，还是生化武器啦，还是讲政策上在国际上你的什么物件跟我冲突嘛，发动战争，发动战争以后把对方征服了，就是我说，因为你的政府跟我袂合，所以我发动战争，把你的武力，把你的政府摧毁，哦，但是不是杀平民百姓哦，哈，所以他们美国到伊拉克占领以后，哈，他是摧毁政府嘛，也无政府啊，你知啊，红灯冇亮啊，你知啊，因为就无警察了嘛，没有武力了嘛，你已经被美国人征服了嘛，他没有政府了，美国就要怎样，就要产生一个军事政府。代为管理这块土地，这很重要啊！为什么？因为说他战争有的逃兵啊，有一些哦阿兵哥哥怕输啊，哎、啊，军服脱一脱啊，枪带子还是怎么样，就逃窜嘛哈！哎、哦，一请爷用轻刀讲，哦，我也巴肚枵嘛，我枵三工啊，轻刀请爷讲啊，讲你物件摕出来啊，吃嘛，哎不，又为了生存嘛，但他真的肚子会饿啊。在沙漠那种地方，伊拉克很生活环境比较恶劣嘛，对吧？还是你的水拿给我喝、啊？他要拿枪了，他有武力啊，对吧？啊，社会会乱呢、啊，他甚至都可以当中抢他的财产呢、啊，甚至说他很久没那个看见妇女就怎么样了，对吧？哈，哎，现在就乱了，极端的混乱。啊，所以我刚刚讲，就美国占领区这块土地，他就要成一个军事政府。管理这块土地，维持这个治安，这也就你们知道吗？占领者的责任，这国际法规定要成立军事政府，维持平民百姓的安全。战争不可以杀平民百姓，你知道吗？尤其台湾妇孺啦、小孩，或、哦、罪很重哦。像那我就时常会讲讲，伊拉克当初美国给他轰炸性，不小心那个炸弹炸到。学校还是医院啊，我才没记得。哦，那小孩子死了，你知道吗？是因为他伊拉克马上就请国际记者去开记者会啊，拍照，说这美帝怎样哦，杀害我的平民百姓妇孺，哦，那就变国际头条啊。所以咱读册拢无读国际法、战争法嘛，因为咱伫这土地，中华民国台湾管理当局甲咱教，所以他不教我们。可是我们隐隐约看那国外新闻上，什么是战争法，什么国际，好像都没有读过哈，一波一塔，因为假如你知道真相，对吧？啊，不，你看哎，我头条呢，杀死妇孺，对吧？好，啊，因成立一个军事政府，其实并不是很完善呐。好，我讲等来，为什么？美国人哈不会讲伊拉克话，对吧？他也不知道伊拉克的风俗习惯啊，像我就常常说，其实在伊拉克那个回教国家最好了，条公一个查甫娶死的太太，哎、欸，真的哦，真的，这真的哦，这真的哦，阿拉伯大公国啊，他好像可以法定可以娶四个，哦，那因为风俗习惯嘛，哦，那我们很难想象嘛，哦，那你跟欧洲、欧美啊，但是你想回来了哈、哦，风俗习惯也是会变啊。你知意思哦？像阮的阿公有靠节用娶细姨啊，清朝安耶过来时，因无一夫一妻制对哇，伊咧妻妾成群有哇，迄就是因特有，他们每个国家每个地方都有那种风俗习惯啊，哦不一样哦哈。像说他占领伊拉克以后，像一些民事，讲我跟你买土地有纠纷，还是我车子撞到你了，你要赔我，还是讲咱做生意买。有了什么事情要上法院告诉啊？法官一下有龙招了了，啊是咩啊？啊，所以就是
又不懂伊拉克话，六六九你若听听伊讲啥？啊你！你伊搞不好这个案例，这个判例是因为是特有的风俗习惯，你也不懂，美军唔捌。爱是咩啊？他就美军就是成立军事政府，军事政府就找一群人本地的人，知道这边的风俗习惯，知道他们的一些生活的特有的习惯，成立一个民事政府。哦，民政府，民事政府。来管他们的民事的事情，给他讲我跟你结婚，我要去登记嘛，对哇哈，伊就去做这啊。哦，我跟你，我要登记商业法，我要开公司，民事政府负责啊。哦，啊你负责治安呐、啊，甚至宵禁呐、啊，然后治安搞好以后，然后又开始这个社会需要运作，然后又一个民事政府维持运作，安尼伊就是占领伊拉克以后，就可以让伊拉克这块土地巴格达正常的运作。人民百姓可以安居乐业，然后重新建立这个国家，对吧？美国也有派很多的那个包商去你赶基础很多嘛，有人炸光了哇！有人就会知道了，有助也有的建筑包商啊，美国建筑包商，他远从美国飞到伊拉克，然后重新盖房子给他们住哦。哦，他们有那个怎样？有重建基金，照国际法来给他们。恢复他们必须要有的啊，不违建先哈，粮食啊，啊是上面储啊，哦都摧毁了嘛，哦他们也有这个责任，维护台湾不维护那个伊拉克人民战争地方的人民的安全跟他们的生计嘛，哈、哦，就咱台湾，咱都要开始是不是有美元？哦，面粉袋啊，牛奶啦、就这代志，咱当然拢唔知道，按国家共你的连接在一起，哎呦有道理哦，哈，是不是拢安尼？有道理，有道理，然后连在一起，哎、欸，以前国民党都冇甲咱搞，其实这种有道理，嘿，是有道理，是为什么是这样？你们要想为什么会这样？这样子，哈，啊，个共等来了哈，啊，伊拉克跑了以后，他又不能用这块土地嘛。所以他就要撤退嘛，哦，占领不能永久占领嘛，啊，不能永久占领，他就要离开啊，啊，离开时，他就会成立，就要扶持一个政府出来，啊，没有政府吼，你照也搁无政府啊，要求伊拉克是不是人民那社会又混乱了，啊，他就是扶持那个民政府，让他慢慢的茁壮，慢慢茁壮，啊，伊算的嘛，对吧？伊算东嘛是我算我的人。亲美派嘛，对吧？你啥意思哦？就在点亮哦，美军常去推翻人家的政权哇，还点亮 N 嘛哈，一样啊。他把他推翻政权，他都扶持新的政权，那个都是一定是他选的。啊，不发动战争做什么？我说一下，亲美派就是民政府来的，一定是亲美派盖盖好诶。然后他离开以后，我跟美国好好相处嘛，我不会说跟他反对美国呀。那我才怕战争，怕牌，告诉他离开又他又跟他对立，然后又发动战争，永远打不完嘛，对吧？所以有特殊的状况，就是民政府一定是亲美派、欸，啊，你们就是亲美派的人呐、啊，我这样讲就知道了，啊，所以说以后我们军事政府的口令的，我们就是执行军事政府的话的人，我们是民事政府，好、啊，啊，你讲民事政府。推行它的话，哈，很一般来讲了，哈，我们很多的东西可以做，有的都不能做嘛。国防嘛，然后秘书长讲，那两座做足侪迄个军事基地嘛，哈，他刚刚有讲嘛。啊，我们有很多钱，可以买起公共机，哦，家己看把这个灯打绿嘛，哈。我们以前的观念说，我们的清泉岗基地啦、左营金港啦、加山基地遐嘛吼，哦爱国啦怎样啦？原来迄拢爱算钱的咧，用租呢，对吧？所以很多我们的权利义务都会搞不清楚，像说一些说他有讲说，秘书长刚刚讲说哦，小学的。读书不用钱呐、啊，哈、哦，啊，其实我可以讲，讲一挂嘿，你应该听下落呀，您听，权利义务跟应该是平等的嘛，哈、哦，查甫囡仔去做兵嘛，有嘛，
哦，咱的为保卫国家对哇哈，迄是咱的义务嘛对哇哈。啊，恁去做兵先三顿底下食嘛，底下困嘛对哇。查甫也唔立钱系，无嘛。甚至还一个月，我记得我当兵的时候还一个月给1000多2000块给我，哦，买牙刷嘛，然后高还可以坐车，为了自己坐车等于探亲嘛对哇哈。是不是安尼？迄个义务嘛，义务做兵的嘛。啊！但你想想，你有想过哇？中华民国宪法规定说，我们还有什么权利跟义务？服兵役、纳税跟受国民教育嘛，对吧？啊，那么六岁不？哇，那个真加分对哇哈！呵呵，我的牌照上六岁我蛮老，我地方税我蛮老。但是受义务教育呢？义务教育应该是啥？就像是讲你做兵嘛，你住伫遐做兵，啊住伫遐够有钱通领对哇，三顿食伫遐免钱嘛。啊，你读册，你读册啊够钱。义务的什么意思？听爸爸，义务义务的哦。你做兵嘛义务的啊，啊读册嘛义务的，啊啥迄个爱钱，迄个免钱。你知意思无？是不合理。今仔讲我失业啦。我失业嘛，哇！刚刚咧省吃俭用去找头咯，日子歹过嘛，对不哈？爸爸爸爸，明天我们要开学了吼，注册费多少？啊，得失业嘛，无钱啊，囡仔读册啊，该甲讨钱，期末计划率对不哈？对啊，真正是安尼啊，咱就要歹过啊！啊，国家既然叫我囡仔读册，啊，无阮囝嘛去甲斗做事啊，对不？像我细汉时该。切地财，知影？有人讲问我，什么是地财？地财就是现在的番薯、番薯叶啊，知影？番薯叶、地瓜叶啦。以前起地用地财，就用地瓜这位，你知道吗？啊，我阿公公会用去砍牛啊，啊，真的是无牛通砍啊，会用帮忙家事啊。啊，国家强迫我小孩去读书，然后他强迫我缴钱出去，安尼讲法律不合理哦。你们权益力，你拢强加个公义啊！秘书长讲，你改革都被教傻了。权利义务应该是平等的，要平等，对吧？哦，搞个关于营养午餐，我听了才怎么听袂落去？啊，你讲讲哦，刚我报纸杂志说，我们跟偏远地区营养午餐要捐募啊，捐款啊，本来就要食饭啊，无咩啦，还要叫去台食？啊，个话个讲回来啦，恁叫人去捐钱，捐钱，在我观念里面，我去甲救者，去甲捐钱，迄种种那种歧视的口语，你知道吗？我想来甲救者，伊就较弱势，还是他比较不好，生活比较困难，不是嘛？他都是我们国民嘛，应该有这样的权利呀、啊。我们干嘛用字眼来去捐？而且。一个县市，它营养餐预算够两亿个，两亿外呢。你有想过以前花博开几啊百亿个无？吼、哦，那是灾星哦！你若想嘞，人会有点生气，知哦？迄一个用菜叶去做花博，一丛啊几百块，那啥配位啊，规菜钱买到，迄一大笔才2-5块、30块呢。迄就乌白开钱啊！啊，你也讲安尼讲，讲到最后说，国民党跟民进党他们执政嘛，啊，他如果说每次都要这么伪善，讲他们哦，我们要营养午餐，怎样他们公开劝募安嘛，啊，你如果你是有良心的政治家，那你就把这2-3亿的那个预排上去就好了啊，不花这钱嘛，对不？啊，那你他妈跟人他妈哦劝募安嘛，那台湾人那是就好起来，自己嘛歹过呢。是不是安尼？好像说钱很多，其实钱不多啊。花博啦、贪污啦、啊什么标啦，我第几标，几啊摆去开，啊有个追加预算。啊，你老白讲一开始就安尼，当然那个有的预算会排挤别的预算嘛，对吧？哈，预算钱是一定嘛，啊有的预算就会排，但是这个是必须的啊。这中华民国应该给宪法规定啊，那就要摆落嘛，在前面。啊，这样的话，我们的小孩就有营养午餐吃，我们家长愿意带我小孩去读书，
哦，而且我放心说他有他会快快乐乐去上学嘛，对吧？那种尴尬公寓啊，就我现在是我读册，好、哦，像迄家己迄时拢读日本册啊啦啦，迄也去好好作怪哈、哦，去老师说，去老师怕哈、哦，等于你敢不敢甲爸爸妈妈讲？不敢。你抵达好，去老师处罚你，你们都不会跟爸爸妈妈讲，为什么？啊，因为你就考派嘛。阮老爸咧，我听到讲，吼、哦，你伫下无乖，转来甲拍一遍，对哇？是咪咧？较济个拢知嘛，对哇？你伫下无乖啊，你甲转来甲爸爸妈妈斗，啊，你一定是捌做歹嘛，甲甲你说一遍啊。啊，真啊唔是啊咧，你真爱看真啊，爬树迄个迄个囡仔个斗者爸爸妈妈的话，我走去甲老师计较，吼、哦，讲你怎么对我小孩这样？不一样啊、哦，不太一样啊、哦，哈。时代进步啊，是变了呢。你知意思无？迄变成讲你是虚假，有的观念已经被改变了。你不期待讲偷门，哎呀，咪是门干袂偷啊，干袂小偷，没有呢，你知道吗？老辈都全部都知道了。以前个时，你不期待日治哇，他的治安非常好，他们有廉耻心，你知道吗？啊，我们只是被他代为管理啊，一起啥？伊是代为管理的，美国叫他代为管理。啊，我刚刚讲法呢，我了工作紧呢，我了规个啊讲在哦，啊也对了，他说哈，啊就美国占呢啦，啊叫中华民国来代为管理啊，啊要叫邓宇波罗邓宇祥咯，啊就中华民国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了嘛，啊要叫伊造一个不用造，邓宇啊被毛泽东因杀害嘛，吼、哦、蒋介石可能去阿毛泽东杀害嘛，要叫邓宇时阵。你说不行啊，人权呢？这样我回去可能被杀害啊！美国没办法、啊，五年啊，一共邓向台嘛，啊，怎么办？啊，我就先很大呀、啊，啊，那再讲一大多七十年啊，哈，啊，咱国国起义啊，你知意思吧？咱国国起义呢？你们可能没有感觉哦。对，那是讲您做奴隶哈，您无感觉，您做奴才哦，你起义你无感觉哦。你知意思吧？你用安怎饲因？你拿税金饲因啦？你知道意思吗？哎，今天不是讲什么民族仇恨啊、族群对立，不是。我讲现象，啊，恁听看卖嘛哈。啊，山因民国三十四年来占山，变一大堆人来嘛，因来200万人。那时候台湾有600万、600万人，现变800万人。他们那200万人要吃饭哦，对吧？要有工作权，对吧？那怎么办？大家生活在这边了嘛？哎呀，强迫哦，用强迫的方式哦啊！但是他是占领者，对吧？就连战，因爸爸就有名嘛，连振东嘛，他是接收大爷嘛，对吧？哈，就好像是改朝换代嘛，他们有他们的行政官来接收台湾嘛，哦啊，他们怎样？他们。哎，变成中华民国来的嘛？啊，说因的政府、因的政体，拢爱叫中华民国来做，你知道吗？说这些人拢敢挂嘴啊！台湾有很多人就会失业，本土台湾会失业，啊，饭米粮食会不够，而且他有时候还拿一些米啊什么，还去大陆上来偷卖，然后资助国共内战嘛，哈，34年到38年之间嘛，弄这样代志嘛，粮食不够，对吧？会很可怜。迄下场台湾人，迄时有咧讲啊，讲哦，战争时阵哦，日本警察拢配给米，啊，等下战攻服了，因讲攻服了哦，煞拢无通食，米拢无够，啊，个安怎？啊，无够咩安怎？啊，无出来韩之枪无，甲白米同齐食有啊？较侪拢食到韩之枪嘛，我拄啊无，阮做侪有，我出韩之枪嘛，米无够啊，人伤侪啊啦。按过一个一时高贵姿态，他占领你们。啊，你想看卖？迄个时阵，因军工教练、军人，因敢唔答税？因无呢？因大部分人拢军人哦。啊，有读过册，因就来做接收一些嘛。因迄嘛无哦，啊，教资也嘛是无哦，教国小诶、国中，迄时都较无大学，几间啊尔。啊，大部分拢因人都会来。来安插文职嘛，对吧？
就为老公老话对不对？中国人来加车型，乡音很重。我小时候就那乡音，那他讲什么？那是国语吗？国语吗？听无？哎、欸，你啥个笑？哎、欸，真正是安尼呢，真正听无呢？啊，顶多是台湾人，我这只阿讲哦，哎、欸，明明就是台湾人哦，他讲日本话啊，讲台语。像我讲叫驾车，讲明天 下学期开始你要讲国语，用国语教学。哦，那老师我可怜，你是咩啦？临时几工啊，就叫爱用国语教书。哦，安尼硬硬有硬过来哦，有啦，台湾人恁足厉害，有硬过来。啊，但是是美国哈、哦，不对啦。他占领者不可以迁移大量的人口来改变这块土地的人口结构，而且他们又是占领者的姿态，当然被占领者会被欺压嘛，这很严重哎，这很严重，只是讲咱台湾人无敢讲啊。好在有一关人比较奇怪，他敢发家人发现了，哦，家己甲坐一只嘛，哎呀、啊，对吧？啊，台老公。美国人的心灵呀，啊，咱就讲，啊，咱也袂讲独立，啊，咱台湾人做啥嘛？讲啊，就成立一个台湾民政府。虽然说我们看起来表面上台湾这个所在无战争啊嘛，对吧？安和乐利无为无为嘛，但是在美国定义，他们还是占，他们就是占领区人民嘛。所以咱也讲要鼓励，要公投，要哪，拢美国人出来讲嘛。吼，比阿强诶，吼阿强，像咱开玩笑，哼，阿强啊，伊没有吼，要啊台湾独立。奇怪，战争战，伊讲台独就是代表战争，那比讲讲，不是阿强讲的啊？那种过度解释嘛？啊，其实就是伊，咱若要独立，就要怕嘛。啊，美国人失去这个土地，啊，伊要对天皇交代，真正有主权人嘛，对吧？所以他们就是用跟这么讲啊，但是他又要模糊于中，不爱你知道真相，伊要立，要立。军火局就一些保护会嘛，对吧？那什么人讲的？那个李敖讲的。哎、欸，我们买军火是好像是在搞保护会呢。哎、欸，我这个觉得这个讲法很好。因那需要给咱保护，阿妈也保护费啊。因为咱无人机啦，咱船啊，哇！哎，因为船吼拢三四十年以上，吼咱买个欢喜个，对吧？啊个个要求贵，对吧？要求贵。啊，火箭机我要飞一个紧的，飞一个远的，因我袂使哩，对吧 ？F-16 什么 CD， 还搞什么 AV 型，什么型，我们就买不到啊，我们完全买不到啊，我们这是被他控制呢，台湾人爱蹭，我们这是被美国控制，真的是这样子而已。啊，现在美国慢慢的也要放给我们了，他说好啦，你既然知道我们是军事占领后啦，你成立一个民政府啦，把台湾人找回来了。把台湾人找回来，你们并不是台湾人，你知道吗？欸、你正确讲的是你们是日本的台湾人呐、啊，你们是日本的台湾人，最正确了哈。因为美国人就跟你台湾人讲，你听白的话嘛，伊讲你并不是台湾人。爱是你原告哦，咱这爱台湾的，这为台湾的这人。要是我伫台湾出世的啊，对吧？我伫台湾出世的呢。阮爸爸台湾人，我嘛是台湾人。阮囝嘛后囝嘛要做台湾人。啊，谁人讲我唔是台湾人？讲这美国人读较歹个啊。伊讲啊好啊，伫国际上哦，法理上啦吼，要有身份证明嘛吼。啊，你把你的身份证明拿出来，好的，身份证都摕出来，好，阮台湾人摕来看，讲个写啥？中华民国，对吧？哎，那你身份证是写中华民国？哎，乡亲啊，你知道中华民国英语叫啥哇 ？Republic China， 你知道吗？哎，外国人看到 China 这个什么意思？中国人啊，你乡亲啊，你是中国人，你知道吗？你拿身份证是中国人啊，你护照嘛是啊，啊你靠底下。背包印出来五个小孩，你注意看，是写中华民国。哎、欸，想得清楚哦。除了讲我台湾人，可是我正经拢总是中国人。你知意思吧？
你们知道意思吗？哈啊，我们不承认中国或中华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就开始有共产党来围啊嘛，那就教育尴尬了嘛。我们是中华民国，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或我们是一个中国啊，那那我各自表述我的公开政治语言了嘛，对吧？哈，在国外的眼光看到 China 就是中国人啊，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虽然讲法不一样，但是他们认为还是中国啊。他们还甚至有的比较通话清楚，还给你解释说啊，这那就是，嘿，清帝国吼，把大明帝国灭亡了啊，大明哈明朝的人呐、啊，有一些不服从管束了哈、哦，他认为说明朝还没有亡哈、哦，跑到海外要反清复明嘛哈、哦，啊，可是，在全球都承认清帝国已经拥有这个土地在管辖嘛，你知意思吧？哎、欸，你那球就是一种人了，那是郑成功哦，被反清复明，你那那是讲要去反共跳反吼、哦，被杀猪拔毛，你就是那球郑成功赢的，你知是吧？因为变成什么？你们不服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管辖，跑到这个什么反共基地跳反，对不？啊，要去打回去啊，反攻大陆不？哎、欸、呦，一模一样呢。我个人跟你笑，你知道？你就戆去啊！啊，我讲是前朝的余孽，在这块土地他妈被给打回去，这是不是啊？呢？啊，你承认这个中华民国你就是中国人，你就是准备要打回去。啊，不过这种代志，随着时间慢慢的，六七十年、一百年，它就消失了。就郑成功唔知几年啦，因囝到因囝就去降去遐嘛。是受降了嘛？还叫啥？还叫啥？归顺嘞，归顺高天啊，就归顺了嘛。现在中华民国，人家国军、共军拢是啥？中国军嘛，哈，他们这个样子已经出来了，这个样子出来了，这表示什么？他们也想要回归他们自己的土地领土了啦。所以你不要认为你是中国人呐，你真的认为中国有一天哈？那我叫你去平潭大是金门马祖神，啊去中国所在大神，就把水都捞出来啊！台湾人你要请，你知意思无？你们要醒起来！哦，美国人把这个身份给你看得非常清楚，给你提醒好了，我替你做身份证，啊你把台湾人找回来，啊无你家己管家己，拢中国人你是要进入台湾对哇？啊你要上最起码有台湾人，该用家己管家己嘛。好、哦，我给你做身份证，给你身份证明。哦，啊、所以讲咱民政府就去干，讲招啥招招身份证嘛，哈、哦，来请，好、哦、来请身份证，就是安尼来。哦，啊、你来了解，不是讲迄、那個，哦，我身份证一千块真好赚，迄哪好赚啊？我、哦、做诈骗一千块真爱赚，好无？迄为诈骗一届诈骗几啊百万，那个较好赚。咱遮济人，家己穿西装，直接啊，跟恁讲几波，为了一千块，哇塞，真无够工的位啊！哦，啊，甲报纸搞搞看，对吧？好，咱讲等下吼，啊，有身份证以后，咱家己要管家己，嗯，啊，咱家己就免啦管家己。啊，我问恁啦，啊，你是免啦家己管家己？台湾本来就政府啊嘛，吼，台湾管理当局啊，吼，有运作呢，户政事务所、地政事务所、管政府、市政府、议会，对吧？政工所遐拢人呢。对吧？哎，阿咩阿那管，阿咩阿那改朝换代。哎，就像像阿山因三八年来时，因就是派那个接收人员，有无？我头下讲过，那连战因爸爸就有名，伊是接收大员嘛，接收日产嘛，有无？连战啊，连战中伊就接收日产嘛。你就是要一个，好就讲哦，台中市市议会。就有一个人去接收那个地方，就少部分的人，还是说哦，政工所就派一个人去给接收，身上我们的国旗，他们国旗降下来，身上国旗，然后发号施令，明天开始要办什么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哦，阿明仔都要给你办，哎，你就要办，啊，一口令一个动作，然后明天开始全台湾就做这个动作，办身份证，啊，自己就做一办。啊！就改朝换代啊！明仔星期国旗拢咱的，啊！那人配一个发口令，啊！大家都服从。哎、欸，好像刚刚讲那个有没有建立主权哇？大家服从一个领导，听一个人指挥，
身上他的国旗，啊，我们的教育都要改了嘛，对吧？哈，还什么微调课纲，那是因为等于天坛岛的啦，要用的啦，咱就换新的嘛，对吧？好，啊，咱啊那就无缝接轨啊，对吧？啊，说这些人接受人家什么人？爱台湾人嘛，啊，有台湾民政府行政人嘛，啊，再来那个训练嘛，对吧？不能够读个清楚嘛，麦跟他一起讲我是中国人，是台湾人，国籍哪有两个？哎、欸，大家没有反应呢。你有听讲我是中国人，是台湾人？你有听过有吗？哈，有啊。你也跟美国人讲，你是英国人，是美国人，因为你阿公是英国过来，哈啊，独立战争怎样。美国人，我看美国人叫你上火，在阿头个给你扒来讲，哎、欸，哦，美国人，我讲又是英国人。那因为阿公以前美国，哎、啊，伊嘛要独立，伊愿意，伊有意愿嘛，伊自愿美合法嘛，伊去发生独立运动，然后归集为美国人嘛。所以伊哪有可能接受讲我是美国人，个英国人，我就美国人嘛，我已经愿意当美国人嘛，就好像说。我今在台湾连讲，我讲我想要去美国住，我要当美国人，我就要用合法的程序去遐申请居留，然后有居留权以后，然后工作，然后和咱们是守法，守法的人民，哦，他们就哎、欸，这两个守法纳税又正常，而且是良民，啊，美国政府就开始叫我去宣誓效忠嘛，对吧？啊，就正正确确得到一个美国的国籍嘛。这个是正确的呀、啊，哎、欸，我认同台湾，所以我是台湾人。哎、啊，民国三变来，因是中国人，你知道吗？他们不会因为说我是土爷公，我是认同这边，我是台湾人，不会。因为咱家己拢起来，那个报章杂媒体社体啊，要合法，要在合法基础下才会成立啦。好、哦，你家己都要清楚。哦，啊，你也不，我讲，其实国籍是很神圣的哦。这大大归国家哈，也不能剥夺个人的国籍，就是这么神圣。就像说第二次世界大战，那个什么人，希特勒哇，哎，那种族灭绝，毒气瓦斯港毒死几个犹太人哇，一批一批这样毒死，嚯、哦，惨绝人寰那种人吼，哎、哦，英国人，那德国人敢讲？啊，那人是杀人魔王，我不承认剥夺他的国籍。哎、欸，伊不是德国人啊，干明啊呢？没杀你呢，全世界不认得伊是德国人，对吧？国家不能剥夺个人的国籍，这是不合法的，是不是这样？你生下这个国籍，你在什么地方生？好、哦，或是属人主义啊，属地主义嘛，哈。好，那我讲回来了哈。我们刚讲说，那个，咱来家，我会接收人员嘛哈。自己管自己要接收人员，其实哈，我跟你打，就直接跟你们讲，你们就是接收人员了。你是民政府人嘛？你来家上课嘛？来读法律嘛？读个清楚，别向细去嘛。啊，咱那独立，不对，不对。来民政就是要上这個，读清楚，莫讲细去，吼、哦，啊，再来免啊就职免啊用，好、哦，慢慢的会教，啊，你们就是学这些做什么？美国人帮你大家把这個权利下来，我们是美国军事占领下的台湾民政府，他来让你接收这些东西，就是让你有授权给你，但是你要清楚，我不能说，哈你暴走了，我被恭维了，是讲。啊！明天开始，那个要求滚修还是丢定工？哎，知识工。明天开始，我们台中州我们要独立啊！喏喏，我那个代志大条嘛，所以一定要很清楚，咱这台湾的法理真相哦，哈、哦！啊，你混人，啊，你了解，好、哦，较别后盖吼，民众都要上台都出一挂状况就废去啊！搞不好美国军事政府不会不放心这个民政府的成员。啊，当然，军事政府有义务筛检民政府的人员呐、啊，哈，你知道我意思吗？
就像你上完课啊，训练完结束以后，但是你就要当官了吗？啊，接受员以后就是有一个官职啊，当然要了，要当官了。啊，但是美国人还有最后一个王牌，就是他要给你筛检。好，你知道意思吗？哈，你莫讲你国小毕业就要做什么大官哈、啊，那是较无好啦。啊，其实是你位志向是真好啦。量力而为啦，啊！但是不是说因为你都无啥读册，安怎就不用做官？你有爱台湾，你对台湾有忠心，你不用做议员啊，对吧？你用做别的职务，比较你做的比较忝啦，有称职，适才适任嘛，你知道我的意思嘛？哈，好，啊！你不要还是啊？那讲师讲我国小、国中毕业的，都无都做啥？没有。我们都很珍惜大家，你有肯这个勇气站出来，哦，你知道吗？说你们可以议员呢、啊，像那中华民国那位哇，国大代表那老伙啊，那等下啊，点滴滴着，给跟来，等下跟来举手哇，那就是议员呐、啊，你知道意思吗？啊，你讲是较不恰当啦、啊，你知道意思吗？那都我都做完，你知道意思吗？啊，但我讲这不恰当，你听听对方啊。也不承认我讲啊，不行，这有录音，对啊，啊，但是哈、哦，最主要是你要爱台湾，你对台湾忠心，哦，这个最重要了，会替台湾想，会替咱家孙想嘛，哈、哦。好、哦、啊，那接受有搞啊，那就接受整个台湾以后，咱就在咱艺术了嘛，照我们一直做，好、哦，到咱那边读书免钱呐，营养午餐呐、啊，啊，小朋友十八岁用请一间厝啦，咱就用实现了嘛。好、哦，咱就比外国人更好。咱老家就变他妈，他妈讲好，无谈无汤价，有无？好，我有做白痴的，像中华民国的做白痴好，那什么？内政部啊，什么啊？讲现在咱的生育率是零，是负的哦，个个拢歪生小朋友嘛，哈。那时我就最爱笑这人，你是想啥嘞？啊，既然说公开什么？公告讲哦，征询什么？什么口号让小孩我们年轻人可以生小孩嘛？哈、哦，我告100万，我、哦、什么？跟他讲，小孩子是爸爸妈妈心中永远的宝贝。我好像有这一句嘛，好像有得到100万。我觉得爱笑，中华民国是一部啥呢？是读个一空还是安怎？应该是无心管理啦。谁人知啊？啊，小你讲，咱平均薪资偌济？啊，有几个少年啊，二十出岁啊，咱若想我是，咱拢晚，我想我嘛三十几岁才结婚，因为环境也不好嘛，那我入了晚婚嘛。你叫大学毕业赚2.2K， 你叫要生囝要结婚，嗯，要买厝，生囝嘛爱钱呐，爱开钱嘞。你叫2.2K， 你叫讲哦，孩子是我心中宝贝，要生三个，要生五个，我真天方夜谭，我讲养得起吗？养不起嘛，对吧？是不是安尼？所以人是不是读到一空？你讲伊读到一空不一定哦，因为啥呢？他们八不过及格呢，伊种优秀人才，你知道吗？因此，一天逃不安尼啦。你知道意思吧？他们的执政者，他们的局长，还是因的部长哦，因啊，凊彩就好啦，伊无要紧啦。啊，今天生育很低，人家在批评呢，报账在批评，舆论在讲。啊，不，你现在弄一个艺术者，哇，啊，恁来生，恁来弄一个口号吼，家己生囝呢，啊，就现在做交代呢。啊，不，恁得讲下个政策嘛，行政部门下政策讲，怎么增加我们国民的收入啊？怎么做？啊，家己经济较好诶，家己该生囝嘛，是爱往这个方面去想，不是做个表面的，好像做交代的而已啦，对吧？因为这片土地不是他的，真的不是他的哦。啊，我要讲一件个代志，你听。就讲吼，我记得我小时候吼，那时嘛，像妈妈讲的，讲咱是咱饲的嘛，对吧？哈，税金扣足重的啊。那时有田有田租嘛，水有水租对吧？你有看过嘛？哈，爱情太低哦。后来邓桂英哭完，那猪子有没有全身都是红印的哇？盖章哇？你给你告私屠宰税哇？喉咙水呢？恁真正饲呢？伊免纳税是咱纳税呢？你知意思哇？
恁敢有看迄体育足足大台哦，啊足粗用个用载回个，迄较侪回，你看过车牌无？迄嘛爱水呢，恁真个恁已经一只股补了好几瓶水啦，恁是饲因个对啦，因无纳税无？因军人有纳税吗？因国小、国中老师纳税吗？听说现在有了，好像有了哈，现在开始慢慢要有了啦，啊，现在还没有，啊。阿伟是是哦，台湾人，你真正爱饲因呐？因过来时嘛无炸土地啊，你知意思无？因敢炸米，无无啊？对啊，因甲炸天朔天，你甲用换钱呢？是不是变啊呢？我唔是讲开玩笑，唔是讲什么？我台一直强调说，我是在讲巴黎哦。但是你想想哦，中华民国有没有照顾中华民国的人？有。你是讲你是中华民国，你放心好了啦。我咧安尼讲，我讲甲讲给你听。咱讲要分厝害人嘛吼，我笑，那有可能？哦，民政府上台有分厝，那我来你自想啦吼。伫咱台湾这个土地有一种人啊，伊无厝住吼，政府分厝害大，你知无？你家讲无米通食吼，伊。逐个配金呢？啊，你无偷了，伊找偷了哈你呢？水电瓦斯又半价，这什么人？中国人，这正确讲了，中国人，中国照顾伊人民。啊，你中华民国国籍是被强迫的，你知道吗？对吧？哈，那没第二次告诉的这些公职嘛？你啥意思啊？伊无厝通住，甲申请人分建村给伊呢，发建村给他住。啊，伊也讲教册有校舍嘛，啊，他们这么都住着有其屋了。虽然我厝唔是伊，啊，不过政府真正拢啊，因住建村干卖纳钱。诶，台湾人，你家己都立足点不平衡呢，啊，你有错无？我错啦。虽然讲你讲啊，我们都是中国人。可是他是跟你分得很清楚啊。就以前我古新闻节目下台湾省台中市人，对吧？很多公家机关都要写这个，为什么？我是什么江苏省上海市，对吧？其实就是要筛检你，他就在跟你分呢、啊，你知道意思吧？甚至还有加分，对吧？你考试有加分，请问秘书长，嘿啦，联考要加分，你知道吗？他就是加分呢，他们就让他自己子弟、他的小孩，他们中国人哦，可以容易出头天。因到中山奖学金读册，我以前较细汉时，后来要讲要去外国读册，不得了，规钟头哦，要死我！迄个按因爸爸妈妈看啊，未惨啊，你知无？教堂出去读册呢。中华民国中国人不用，我像因外省的，因为中山奖学金的贵啊。有的还在那边有工作、哦、做职业学生，呵呵你猜什么？这有点那个批评，就不要讲职业学生了、哦、会讲到一个人，改革性的这个人，那麦克讲伊啊，但是就讲变成讲，咱后个人执政，咱马来克中华民国要善待我们自己的人民。那以这个法来讲，以这个法理来讲，咱照顾我们人民呢、啊？中华民国有照顾他们人民呢、啊？真的有，真的有，做得非常好。或也讲诶，讲诶，迄老伙拢去公园他们散步，那打太极拳，我家己拢话八九十岁，达过你爱心碎，咱家己咧该拍呐，对吧？啊，你会觉得不平吗？少年的2.2K、2.3K， 我的变个要死，啊，你单单都用捏下钱，这社会制度不平衡、不均啊。但是是你不清楚法理啊，因是中国人啊。以及中国人，我们是台湾人，日本的台湾人呐、啊。哦，咱讲较正确。我说啊，噶咱呐，执政力做接受人心，咱就按呐替我们台湾人民谋福利，好按摩我白做。我们用这边呼口号，找口号出来呼一呼就好，家己都麻痹了呀，笑死人去啊！好、哦，我讲啊，拢开始。
咱就用法理思考了哈，来思考一下哈。那一般的人民呐哈，讲哦，国民党来给人管了，有训政、宪政啊，加训政啊，什么什么，有三个时期，我煞袂记啊。哦，军政、训政加宪政三个时期嘛哈，国民党给人改嘛。那么一开始的话就是什么军政。那民政啊，美国人重新来台湾请假出来啊，啊，边个啊？你看到啊？迄阵就是军政时阵啊啦，军政时无选举哦哈，你该你委派什么，你就是做什么委派，好啊，所以讲你们就是家己嘛好稳啦，爱台湾好报，我早有看了，台湾爱台湾好报哈，好薪水也还好啦，啊。啊！有人讲、哦，我要偌济钱，偌济钱。人听来讲笑的，恁来时人甲你讲，你来遮以后，该一个月偌济哇？无哈，安尼袂歹啦，迄甲你招的人袂歹啦。不甲你讲这個，一般人讲，我嘛别讲。一般人要叫我来上课嘛，就来安怎啊？就讲哦，甲薪水较好啦，你赚较少。但是哦，其实哦，这是正确的啦。要是我跟他讲，为什么？我跟你說，其實我們是後來是領美軍的錢啦，美國人是合法民主自由的國家，我們受我們來做民政府的人，你看美國軍事政府他美國人領多少錢，我們就差不多領多少錢啦， 是這樣子啦，三倍至五倍啦，你知道意思嗎？所以美國人領他的軍事政府人領20萬，你可能領十七八萬嘛，是真的啦，不是在騙你們，哎，这是真的，哎，因为你就是吃美国人头了啊，你知意思吗？哈，啊，叫恁少年来上课，较少年呢，啊，优秀的，哦，请他们来上课，当解说人员，很好啦，哦，别给你骗，哎，啊，来民政府哦，你的劳保退休金敢无领到？你的退休金敢无领到？拢通有，我嘛，阮台中的嘛，退休的校长啊，嘛公务员退休的。吼，因为因刚刚过得真好，啊，后盖民政府成功，伊嘛要期待嘛，刚期待的心情过得很好。啊，伊退休俸每个月都准时领，劳健保啥物拢通，福利通在，吼你莫惊，吼啊，枪身稳健，哦，枪做当回台湾人。哦，如果有一天美军上来改朝换代了，你是台湾人，哦，台湾人台湾好咧嘛，吼。尤其你们来这边上课，来这边上课自己花钱哦，哦，住一家，我家己出钱住一家，哦，讲到咧，家己嘛就讲，感觉其实家己嘛就伟大的啦，啊、哦，大家也蛮伟大的。无我永远伫厝，倒干无好，看电视干无好，再来这边创啊，加坐会啊，再来这读册，吼、哦，要是今仔日是上艰苦的，为下在七点无第一堂课，啊，要烫上到晚上十点，知道吗？欸，我有公开讲欸，也有录音欸，真正欸，迄坐到尻川会疼欸，迄有诶，我只上七八十，过来讲，伊有爱台湾，足嘛足甘心诶，我一直听，啊，听个讲哦，日本时代啦，啊，国民党时代个，哦，伊嘛讲啊足愤慨哦，啊，伊就看到啊，啊，所以伊等，所以讲因拢愿意来，啊，有当下讲几波，因子孙，因囝还是因孙要叫来哦，啊，讲咧骗人诶啦，是不是咧？我叫阮孙仔喎，阿姑你敢骗去啊？吼、哦，我真系足气嘅，哎，真的，家己笑懵笑，拢系即个问题，知影？阿无讲以前吼，我讲某代志喺你听吼，阮两阿婆，我习惯说，睡觉的时候都会聊天一下。爱是两年多，两年半还是三年？我来民政两年，我较无三年。哎，我看到报纸那写者，哎，这个林志升，我都有熟悉啊。当初我给买伊的册啊，哦，啊，就回来就看那网络，哎呦，惊着嘞，有道理啊，就跟他以好几年前讲的讲法是一致啊。我刚刚看，阿某伫边啊讲，老公你是看是要创啊啦，哎，啊，意思讲你是食饱休闲看要创啊，还有当作饭堂食呀，吃饭的啦，安尼啦。哦，下班就健康啊！我刚刚，嚯、哦，热血沸腾啊！呢，啊，看了一段几个礼拜后，我冇冻袂掉讲，
好啦好啦，你去，我知道你想要去上课啊，因为伊嘛在边啊，他妈听有出听有听到，啊，我个家母甲阿妹咧，阿公这样子吼、哦，上课吼、哦，不知道那个是人家看是有的什么什么，有个网站说什么日本名字，说他是什么骗人的怎样啊？因为这中华民国会，伊袂用对咱的话，因为美国甲讲交代过嘛，不敢对我们怎样，但是他会有负面的网路啦、网军去攻击嘛，哈。因为我有找到负面的网页看，吓一跳。安瓜干莫开杠，后来哦，我又想到一个事情了。我说，老婆，我可以去上。我真的决定了哟，好，我要去上课。我自己就跑来嘛哈。但是我上次我怎么睡我老婆？但是我知道我老婆心里在狐疑了。我可讲哦，哎，如果真的是诈骗集团嘛，骗我2000块尔嘞。但是哈、哦。但是我去看那些人，是不是真的是那些人？是每一批都是同一个人？对，秘书长讲嘛，哎，卡拢一模一样，都一上午第一届是这人来上课，第一届我想要来偷看，知啊？是同一个人，每次都是那些人在上课，知啊？阿哥甲讲啊，你别担心了、啊，如果是这样是骗人的，我立刻就离开嘛，钱就给他也没有关系嘛，哈、哦，2000块是我付得起嘛，我在偷了嘛，付得起啊。但是哈、哦，我看那是不是那些人？哦，有的还是教授还是什么的人在讲课嘛，哈、哦。啊，看一下，因为我以前在港工作的时候，就常常看人，看人看足济啊，看一是好人歹人，大概你看你言论，你讲直销啥，你看了知嘛？来看看，而且我跟老婆怎么讲，知道吗？如果说那个真的是诈骗集团，我来那边上课，我是被诈骗，我是受害者。好、哦，我是受害者在啊，阿爸你也是跟我无关系在是吧？你考虑思你思考一下，我算向骗去，我是受害者啊，所以跟我无关系，坎坷奈嘛哈，完全无关系，我只是讲骗2000块俩，我就受到报章杂志的蛊惑跑来这边哈、哦，啊没有犯法、啊，哎、欸、我老婆听，我两个人我一困的时候就开干，嗯，我冇讲有道理哦，好，阿叻我今天摆不来去，啊就再来啊。哎、欸，事情就是这样啊！哦，还更有趣哎！啊，个光个人听啊，今天我，九点，我很少跟你讲这个，第一次跟你讲这个。然后我上完课回去跟我老婆讲，下个礼拜高级班我要去了。我老公，你是这是安怎呢？讲啊，真的是真的呢，而且我相信很有道理，因为你也说谎哦，都会有漏洞，逻辑会有时候会连接不到。但是来这边上课，那个秘书长还是上课讲师，在时间点都没有冲突，也没有矛盾，冇冇接到。你有读过书，你也常去书店，你看那心理学还是说谎，都会有漏洞。这个在这边完全没有漏洞。但是就有一个，就是说当时被执政那日期哦，不一定一直拖了。啊，但是不要讲这个，讲回来，我的干部讲是真的。老婆，你要去上，我啊，然后高级班去上完回来，就更确定我老婆要去上。我老婆说：“你去就好了啦。”啊，改我们姑爷光姑爷盖嘛哈，半年以后他就真的跑了啊。但我跑的时候，我们是在讲什么知道吗？万一啊，国民党给咱抓去哦，把你抓去，把我抓去哦，咱见面了，无人搞，就可怜的呢。我不好啦，讲出了心里话是吧？啊，咱两个囝吼，大汉是较大汉了，啊，细汉了，对啊。那因为我48岁，突然又我老婆又一个小孩，啊，前那三岁有啊。伊就阿公吼，迄个囡仔个骨会该抱呢，饲奶呢吼。咱两个阿婆拢起来掠去，反正讲拢甲咱掠去，迄囡仔唔知咩啦，啊，唔对啊，足可怜的，对啊，那个阿公啦。好啦好啦好啦，啊，然后就不跟讲了啊。但是我还是继续听哦。啊，他慢慢也觉得说，哎、欸，真的，老公说是真的。然后他也在慢慢也接受，在听到最后，他也后来啊，恰恰鱼啊就照来了。而且我全家，包含我的小孩，我小孩是不能上课啊。我那个现在是高中一年级了，今年啊，他就有来上课。我们全家都是名正言，被俩改给俩最后啊，快最后。对啊，现在哎、欸，我人还好在这里啦哈。好在没有被抓去全家，因为我3岁小孩每次上课他都有来，哦，我那个小一个3岁的孙孙呢，然后讲问我是恁囝还是恁孙，啊，不要讲这个，讲回来，咱吼，咱只能讲吼，足侪状况啦哈，就讲
美国人一直跟咱讲吼，迄法理啦吼，法理咱来讲道理啦，咱来讲道理，咱就是拢无讲道理。嗯，咱台湾人没有台湾的主权，咱来记哩，咱来记哩，别人建立了，你知无？我的厝，我的土地，当然嘛是要留阮囝、留阮孙。天王伊是国王，伊是王。伊讲我的帝国，我的土地很重要啊。哎，斤斤计较呢？啊，无我的帝国又会缩编。你当然袂对不起他的祖先，对不起阿爸、因阿公。啊，你国家遐大，啊，你愈做愈细对哇？我有土地，我有厝，我当然要教下阮囝。所以台湾人爱请。无可能令人发到独立，所以讲迄个王消失了，但消失了他有他的小孩出来啊，继承啊，所以根本就无机会。讲台湾人阿切，你无机会独立，真正的独立哦，吼，咱不是讲假的，吼，咱在足侪爱台湾的话默默收啊，家人讲咱得爱独立啊，喏喏，但是真的我们没那个条件。哦，那时候我跟他开玩笑啦。哦，如果这个无地主这样啊，问题这个不是无地主。好啦，我就当着大家面讲啦，就算这块土地无地主，无地主来讲啦哈，台湾人立马脱不掉，要不到台湾的主权啦，你知道吗？以现在这来讲，为什么？因为这块土地有两种人嘛。中国人跟台湾人嘛，日本的台湾人嘛，中国人有政权无？有，对吧？一土地国家什么，好、哦、啊什么外交权嘛？一有跟中华民国有跟人家邦交吗？也有嘛。一有人民嘛，哦也很多啊。你要讲这里是无地主，瞬间无地主的话，瞬间这个就是中华民国的，你知道吗？马英九他们执政的还不是傻瓜呢，你知道吗？你如果说这个无地主的心，因瞬间就攻击联合国申请了。什么叫流亡政府？就是一波这个土地嘛，这个政权失去，然后离开他的国土到别的地方，然后继续生存运作，那个组织在政府组织在运作嘛，那个流亡政府嘛，伊就无土地嘛，所以讲伊什么拢有啊，就是无土地。如果这块土地当然是无地主的心要求啊，伊马上就宣布攻击伊的。啊，当然，佮今年要组织，哦，讲我嘛，我也要来组织嘛，啊，要来组织政府，要外交权，要安怎？土地有政府啊啦，做甲啦，做了会话个，人中华民国就欠土地呢，伊就马上就承认啦。诶，台湾有可能失去哦，你知无？啊，咱失去啊，变，家己就变中华民国国籍。你即个嘛是中华民国国籍，你啊，台湾几才几个？即个有新闻有4万几个啊，2300万人，你只有4万个，你跟他比，国际会承认你还是承认中华民国？你还政府组织还没有架构完成？当然，我们现在民政府是政府组织了，一直在架构了，也是快要完成了。但是哈、哦，就是爱讲给恁听，讲家己迄、那个万一拄到爱台湾的另外一批爱台湾人，甲你讲的时阵，你爱较解释啦。那就《旧金山合约》下讲第二条，日本控制台湾啊。那是日本才有管辖权，伊用放空伊的物件，伊袂用放弃别人的物件。讲我卖厝，我卖是隔壁也卖人，干么呢？连家人要点交入去建厝，人甲你赶出来，讲这我厝你是对吧？这个无理，要想清楚，要想清楚，就讲因。说光复了吼，受降典礼吼，咱驾车拢写受降典礼，我这图拢大哇。结果要是我中国战区有受降典礼啊，那个太平战区有受降典礼，你知道吗？有好几个受降典礼，安社长都是插4个国旗，那个同盟国的国旗，又不是只有中华民国。那别人如果插四个国旗的话，表示讲4个国家都能参与嘛？啊，那我们台湾变成4个国家的，是不是啊？呢，就中华国拢乌白讲乌白骗，人家受降典礼也不可以转移主权，你懂意思不？我是。投降，签投降书，我投降。但是那时候我输啊嘛，我战争花输了，我承认输，我就写投降啊。啊，投降就开始要怎样？要开一个，还要写个合约，讲我要赔啥赔啥赔啥嘛。
啊，投降就讲我投地就你就甲食，就讲我投降是我的呀、啊，那是不合法的，所以没有关户籍。而且旧金山合约第一条的 A， 开宗明义条第一条 A 就写啥？讲日本与各国的战争状态哦，从这个旧金山合约这个合约开始生效以后就停止，真正停止啊。啊，反推回来，这个意思就是讲，日本虽然是投降，其实还在转战争的状态。啊，就代志要结束的，嘛要写合约，伊那讲台湾是伊的，啊，就我白讲嘛，你知意思无？乱讲一通，啊，咱拢起来讲一个歹听，咱的头人拢抬了了哈，几百姓，咱的知识分子、咱领导人员都被杀光了嘛。啊，再来就是清乡嘛，还到乡下，恁的读册人吼，还在继续杀嘛，杀光光嘛。哎呀，清乡哇！还有清乡哦，不是二二八而已，还有清乡。哦，二八为人啊，二八就是咱是占领区人民嘛，啊，服从军事政府领导，因为军事政府就是警备总司令，警备总部啦。啊，民政府就是行政长官公署。哦，咱唔知难，但拢不爱伊不甲你讲，伊就用这个名称打的啊，其实把那假面具撕开，伊内幕就是军政府跟民政府。是这样啊，他跟美国人讲说啊，他这些人不服从我领导，这占领区人不服从我军政府的领导，所以我就开枪。所以咱这样是较吃亏啊。按过来以人权来讲，这是滥杀平民百姓呐、啊，是啊，滥杀平民百姓。好啊，当然这到以后，这以后的事情有得争呐、啊。啊，但是我是看我是讲哦，不要紧，如果这人输了也没有关系，因为清乡就是。滥杀无辜啊！哦，战争法规定啊，不可杀俘虏啊！哎，他这个这条也照不起啊嘛，对吧？已经照不起啊，所以说我们还是有办法，哦，找回我们的转型正义嘛。哦，有我们是不给保护啊，至少说我们教科书都要写清楚嘛。哦，就啊，当然我不，我讲安尼吼，我不是讲我家己都跟咱二八那都二八，啥意思啊？因为二八嘛是因父子辈因阿公，你知道吗？遐人大概都不在了，你知道意思吧？遐二十岁，遐当下二十岁已经七十年了，加起来二十岁九十岁，遐有拢无滴啊！啊，如果那个下面的长官嘛，有的是部署是服从命令的嘛，如果遐长官是二十五岁还是三十岁，军官还是讲上阶层的，你加一个三十岁，要收七十年到七百岁，所以都不在了啊！但是也不能祸延他的子孙，你知道吗？我们要理智，人家二二八，咱就无讲哦，硬是要二二八，他们有他们人权，哈、哦，家己爱想也好啦，莫白做，哈、哦。但是哦，他们也是有背负他们的那个，好像背着十字架的原罪，那个阿辉别讲为原罪，想一想哦，其实他们也在那边出生呢、啊，他第二代、第三代都在出生呢、啊，虽然是不合法。但是以后我们可以给他们那个居留权嘛？欢迎火靠五户籍在这边应该要给他们居留权啊！但是他因为我刚刚讲为什么背负原罪，请他们请身份证，他们大概不会请的、啊。你知道意思吗？很少很少人请。对我们讲，我办一些身份证，很少人会外县的 PTW 较少，西医根本都无。请的是以色列哦，中国流。中国难民用流亡的那不，没有，很少。我们有分 T 到本土台湾人 ，PT 到准公民、准台湾人，还有 CE 哦，中国第一代中国人以民政府以分类啊、哦，你是什么人？哦，越南新娘，越南他还有写，都会写。啊、哦，我为什么？我突然间刚刚讲到，我想到说，哎，可以供，因为哦，也要善待他们呐、啊，我、哦、要善待他们。并不是说要我刚讲不能祸延子孙，而且哈、哦，如果以后他肯留下来，应该就善待他。他们也有很大的勇气，你知道吗？请讲哈，哎，老公，后盖因的等于他们要回去平潭，金门马祖不够住嘛哈，或者平潭实验区被很多，他们回去，哦，当然回归祖国很好啊，他愿意跟我们愿意当台湾人，就是要照我们的法律哦，等待六年没有。
哦，是没有犯罪记录，是良民，然后做一些动作出来，他们愿意在这边，应该要接受他们，因为啥呢？咱讲讲咱日本人，咱就开始都未接受啊。你想，因为中国人有无外省的第二代、第三代，哦，中日本鬼子，还是日本倭寇哇？一家家呢，因拢哦黄民黄狗啊，那闽家呢，你去看建村有当个，你登位安怎哇？伊个弄黄民啊，改骂哦。你想讲啊，老一家变日本帝国的台湾人，你可因冲击很大，你知道吗？我没骗你哦。咱那报纸，那执政时，咱报纸可能免他济，咱电台可能买收一挂掉。按过咱的公正确的法理的时阵，他们会发觉到哇，我老一台湾，我变日本人啊，伊会惊着知哦。尤其对那个中国人，第二代、第三代，因爸爸父子辈拢爱搞，你知道？他们真的要留下来，这要很大的勇气，足大的勇气，爱真的有爱台湾，你知是吧？他才肯留在这边，所以我们也应该也要善待他们呐。哦，而且他真的是学有专精，哦，教授、博士，哦，当然我们就爱接纳。哦，他还是良民，我们接纳啦，伊都正常纳税，啊，有台湾心，哦，他愿意当日本的台湾人，哦，请他留下。没有关系，善待他们，对吧？好，有的，我跟你讲，我嘛外省籍，就是中国的朋友也蛮不错的。哦，但是他如果每次讲到省籍，讲到他们就会我刺中他的神经的。我台湾人，我台湾人，我是台湾人，是中国人。吼，伊弄也爱甲我讲，啊，我来讲伊在笑你啦。他们心里是接受了，但是他们意态。意识形态哦，已经根深蒂固了。啊，无要紧，我们就是爱迄个人，他优秀，他教育的子孙，好该就留在这边，很好啊。等到时候中国不是一直够台商过去，我平淡时间去叫年轻人，要每个月多少，伊嘛是要就好的人，较少年的人过去作为人民，哇！好，以后我们也是要这样。好啊，家己就无迄个想加工。我们汉贼不两立啊，是讲跟日本不两立啊，那哦，一个买跟中国人不两立，哦，家己的他家都要想等下，哈、哦。啊，他要讲个旧金山合约嘛，哈、哦。旧金山合约的第二条的 B， 咱台湾人是常讲，啊、哦，甚至有的老师不会讲讲哈，其实日本放弃台湾是在哪个合约放弃？就是在旧金山，就是在。旧金山合约写的啊，但是国民党的教育以课本都不会写旧金山合约这几个字，很少，根本就不想提。黑尾台下台华律师也无读这個合约，啊，其实就是这个合约决定台湾的生死，生死啦，你知道吗？而且怪得讲日本政府放弃台湾的管辖权，伊就不要都管台湾。哎、啊，安尼伊就像咱迄、那个。另外一批爱台湾的，吼、哦，咱那老前辈讲，伊讲放弃台湾，但是没有说要吐给谁啊，有无？你也看过迄、那个讲，伊讲韩国就吐给他们自己独立，还说给谁？哦，索马利亚给谁？还是什么土地要给谁？可是他说放弃台湾，但是日本放弃，但是没有说要给谁，那就是台湾的，对吧？但是哦，外省武功以一般的法律来讲啊，没有给谁的话。那这个合约是谁跟谁定的？谁跟谁打的？他们有分主要的权利者嘛？你知道意思吧？讲我该我过世了，我把我的遗产给我的小孩嘛，他主要的继承人嘛。这个合约也有啊，他有主要的权责国家嘛，就是你美国跟美军拍的嘛，对吧？太平洋战争，我们这边是太平洋战争，不是中国战区哦，那是太平洋战区哦。所以我们是太平洋战争是密苏里，你不跟密苏里要签的嘛？然后台湾盖在什么何应钦啊，什么人去签什么，那种不赶快的哟，好弄混呐哈。我能讲等下，他如果说没有说台湾没有吐给谁的话，其实最正确就是讲哈，主要占领全国是美国，管理国是美国，一判怕你怕呀你不嘛，主要占领国是美国，要问美国的意思。更何况这边是他占领区，还在占领。
该占掉的啦，这个土地是占掉的，只是你看无美军，你唔知道，安尼尔啦。哦，其实是叫足侪中华民国拢，哦，像讲像像咩，像什么，刘洪哦，洪秀柱朱柱姐，洪秀柱哦，伊要选总统呢，讲听讲朱柱姐你要去美国哦，朱柱安那讲，我干嘛去美国？啊，就还没有进入状况嘛，哈，诶，啊，你有想过无？你问的人啦，你敢问？难道选中华民国的总统都要去美国一趟吗？是不是？是啊，那种隐隐约好像是对，好像是这样哦，可是都不知道原因，对吧？你想，小英有没有去了？有啊，朱朱姐讲要去，伊不爱去，人都哦报纸无，我甲批判了无，哦安怎安怎？难道中华民国做什么，总统拢爱听美国人的话，爱去抓美国吗？这个真相嘛，咱真相咱唔知嘛，不过以表象来看有嘛，选总统去美国，选总统去美国，什么都是选总统去美国，选啊你为什么去美国？要听他的话，一个要给你啥，要给你面谈，给你 interview 一下，对吧？那是我们扯扯头，给你 interview 一下，哇，这样讲法是不是合理？合理啊，对吧？你们不可以独立哈，也不是咱主人，是要厝话讲的，安怎对吧？其实伊就是主人，伊占领的，主权什么人的？天皇的。等下说我去租厝，我有主权，我有管理，我要来去，我要来住，我这间要做厨房，这个要创啥，在咱欢喜嘛。不过这间厝的名是什么人的？是厝主的，因为我甲租嘛，都有分呐，咱分啊清楚，无吼。一直默默守啊，就微调课纲。迄中华民国，伊要过等于因迄所在，伊要读个册，要继续生啦，因个囡仔嘛。叫咱的一直要反对，今年会离开，到时候我们就会有我们的教科书，我们的教育制度会新的出来。你也看我，就看我，看我，等下默默守啊。像迄个无人机，两台飞机 F18 飞下来，迄是一个法理哦。迄 F18，你注意看有。有通炸弹啊，有汽油弹还是啥油箱吧？啊，搞迄个飞弹拢有呢，迄是有武装的。我飞机故障了，然后就想要飞下来就飞下来，不对，你喜欢买哦？一个主权独立国家侵犯我领土的完整，领空完整，一个就算有故障一样咯，爱甲人讲嘛哈，啊讲就是。伊甲咱讲，咱就是可能计飞起哩哦，跟他一起飞，看他是有什么企图，对吧？这是正常国家会做的事情。没有啊，他们美国人就直接飞下来，甲你讲啊，我的无人机派也都飞来，飞机有武器呢，对吧？正常国家是讲，你的空军赶快升空，然后带领他下来，看到有什么举动啊，慢慢等下什么。台南的空军基地应该去看蓝屿啊，是个偏远的小机场还飞落来嘛？你去市中心对吧？还是讲去空军基地？空军基地呢？你有讲讲这是什么神风特那种美国神风特工队来的一架核弹哦，停落来给你引爆，要死啊！规空军基地拢无原来，无人机拢无呀，是不是啊？呢，所以要搞清楚很多事情要搞清楚，不可以带武器来降落。他们就敢啊！国那无人讲话，人国话知嘛？迄是占领区的，不是讲因为美国国家比较强，权力比较大，咱就家己国际社会就不敢讲话。毛苏里买讲啊，对哇，伊嘛很大啊，你不买讲啊，中国人买讲啊，你看中国人讲，请美国恪守什么一个中国啊，个三个公报哇，美国人甲中国人讲，请你看懂这是什么意思。台湾人，你敢看有？对哇，你爱问家己啊！这报纸的消息不搭嘎啊！飞机报来讲叫中国人看懂意思，是台湾飞来台湾，又不是看，又不飞中国，那叫台湾叫人家看懂什么意思？是不然报来个宣示于主权呐、啊，你知意思不？希望中国看懂他的意思。这所在是我管的，我占领区。中国人回答，请你恪守一个中国。哦、不要承认你有两个中国、哦、啊，三个公报，就是这样而已，这种有道理耶。你看报纸、看表面，然后不知道所以然来，
对吧？啊，你的我来讲你的，哎，有道理哦，有哦，就有道理对吧？哎，用哎不予置评。有的监护啊，不承认，但是如果他承认，又不方便啊。如果他否认，一个讲说谎啊，明啦？哎，我不予置评，是不是呢？哎，外交辞令是安呢？所以你也听不予置评，是你得要警觉啊。那国家的讲法就是安呢，对吧？啊，我讲哎 ，A I T 有没有美军要进驻？本来无承认嘛，拢白讲。嗯，奇怪，外国军队可能自助进来。你有想过，哎，你主权什么？哎，我伊嘛跟咱参详啊，对吧？啊，甲这个政体、这个主权象征、领土完整嘛，啊，不你是大使馆嘛？啊，你一个我们是大使馆 ，A I T 美国在台协会，一商业团体呢？我告诉美军要800个人住进来，我甲开遐大哇！人家不自觉奇怪，哎，大家拢拄着奇怪，但是拢没有反应哈。啊，是那台湾人就讲讲啊，加加空去啊！那老师讲，教科书安尼甲你教，老师安尼讲，是无？电视安尼演，你知影？对哦，报纸嘛咧写哦，你完完全全，你生一家，你就完全空也空也。啊，我第一个是开车有无？我第一个车就是迄、那个，迄、那個、电视演上迄个今日农村哦，还我突然间哎、欸、开窍了。哎、欸，老三台哦，以前报纸三张俩对哇。国际版、社会版啊，甲综艺版三张啊，综艺版内底是迄个广告嘛，规篇哇，较侪货就知嘛。无像一日好，20张看袂完。以前甲三张啊，甲老三台、华视、中视、台视三台对哇。哎、欸，大概的我的礼拜六、礼拜天对迄冷门时段，我迄中视会播迄个《今日农村》对哇。大家有印象哇？较侪拢有印象哇，《今日农村》的这个节目哇。我李长辈啊，是总干事啊，是啥物村长啊，吼、哦，家己和乐融融个无？我家己都诶，讲在李长辈安怎，咱吼今年要安怎咯？家己拢参详有诶无？吼、哦，吼、哦，社会很安详和祥吼、哦。啊，可是我看那个社会版吼，大概啥物海，尤其是海边啊、沿海哦、海山个无？一选农会啦，选议会改选吼，要收一尴尬会亏钱。是不是呢？我肯定没印象了。他们选什么李干事、于市的主席，还是、欸、他们甚至也在讲白话，跟他开钱呢。啊，不过输的啊，输的是安尼，真实面是这样哦，哈，真实的。我海山的兄弟，家己拢开钱，为了利益金砖嘛，哈。啊，可是当时的因金日川吼，李长辈啊，吼，总干事啊，拢会，我讲到咱家己拢。哦，那读册人，家己有也有读过册哦，家己拢啊，家己参详。哎，奇怪想，啊，电视演的甲实际那差得济，天差个地哇！哎，是多济是真的？你想要多少真的？报纸写这真的，因为无可能用亏钱，都爱刑事案件拢写嘛，还是真的呀？啊，电视演的是假的，演假啊！恁看完啦？你给恁塑造这个环境呢、啊？对哇，是不是呢？哎呦，那情况有点觉醒，哎，没啊，是这样子啊，这个是有法律，有读较清楚，哎呦，哎，是安尼对啊，是安尼哦，哟、哎，我那个时候，那个时候，哎呦，我想到，哎，我细汉妈妈、我爸爸头，哎，囡仔人有无嘴，有气无嘴，工作细声，你听听也莫别讲，以前二二八安怎安怎安怎。哎、欸，讲二二八嘛哈，在讲二二八的时候，我就会想讲，老师有讲九一八，有讲南京大屠杀，有讲七七事变，哎、欸，可是哪有什么二二八？哎、欸，哪有二二八？啊，是因是两个是讲什么小学对吧？哈，我先就会讲来笑啊，现在不服嘛，不懂。不懂唔慢嘛？你是讲啥呢？老师也无教，你是讲啥？是因咧无读家咧讲了。哎呀，我们质疑自己的爸爸妈妈讲的实话。人讲老实话，伊无伊在他心中没有接受，防护起来，给挡在门外。等到我较大汉了，大家讲，哎、欸，有一天说，哎、欸，我指出什么
什么电影在意大利什么得到奖，叫做《悲情城市》。《悲情城市》你有听过吗？哈，二三十年，二十几年前的电影嘛，哈。一共二二八呢，那个警觉，哎呦，好像真的二二八是有这样的事情。我其实我那时候我做兵回来的时候发生的代志，我一出电影啊，我做兵回来看二二八，看了吓一跳。哦，我嘛二八看了很亲切，有时候我用碟啊，我去挂一个拿啊，我一碟啊挂掉。我小时候就是那种东西啊，哦，啊，讲遐日本话，慢慢的，迄蛮亲切的。以前看的，啊，到迄个家己啊，哇，你看下，啊，是用碟啊编的，哦，啊，讲的一两根竹子，那用揪哇，我小时候有看过，我后来人用这，我在那边又出现了，很亲切哦，新这只嘛。哦，这样好，然后就自然就会接受啊，真叫二二八了。因为陈小光讲啊，台湾人正人徛正人啊，无人听哇。啊，您这句我还记得很清楚。对啊，我们就是这样的人呢。都希望我美国早点来解放台湾的，不要让中华民国再关门。他们没有心，也是在虐待我们，而且口口叫人做奴隶啊。咱就是一直纳税啦，一直吃因啦，你知影无？咱遮济人，无像以前阮爸爸讲，要是来啊济，咱一直纳税，根本就无通食。其实咱那饲因另外两百万人啊，无多啊，我们被强迫啊。无像咱老大一辈阿嬷讲的，讲的想讲啊，你话你就要读册啊，阿婆吼，啊那后盖吼，你来去看牛。我迄时有看牛嘛，有黄牛甲水牛嘛，迄时我爱读册，爱好读册，吼啊，个趁钱吼，啊留一寡，你子孙家己较好过。哎、欸，为什么赚钱要给老子孙啊？家己较好过，啊你子孙较好过，因为迄时足歹过，真的很可怜。以前我真的，因为吼，伊讲了，咱台湾人可怜哦，讲不了了，真的讲不完。美国人知道，只是说吼。那个他们参众，他们议会啊、哦，很多的都有拿军火，有那些有咱中华民国一种军系立委，都有拿卖军火，他们有利于军战啊，伊嘛一种权力结构。以前蒋宋美龄够高做收秀，吼、哦，该送条公，该送那故宫博物馆的国宝拿出来送给他们，说很多的状况哦，咱台湾一直被压抑、被忽略。啊、好在有一个人啊、哦，很奇怪的人出来。好、哦，阿兰嘛是讲一句，家己个样都大，就是只讲只代志，系啊。啊，所以讲吼、哦，咱就是后盖民进党成功的时阵哦，咱就是要恢复以前的那种情景，就是变成咱在重新改造自己，重新改造自己。莫讲我好就好了，我好就好，好、哦，家、己都要替后盖子孙着想。对哦，那替自家己子孙着想，想讲我，我想讲我今年五十一岁啊，我较食用几年，其实也没有多少年了、啊，也没有多少年，啊，留给以后子孙的比较实在。哦，啊，有人讲，我这个哦，我着最近问这者吼、哦，我的大姐啦哈，讲了一些是哦，我实在是就不想讲这个。但是我一定要想给大家听的、啊，像我大姐哈、哦，一起那就国中第二届，那那第二届第一届，国中哦，免考的，他以前要考初中，哇，他是第一，一起属羊的，他61岁，嘿，是哦，四十四年出的嘿，那是我有印象啊。阮这阵吼，好佳哉有读国中，啊无吼，伊吼寒天时阵哇，啊去包槟榔，啊切迄个槟榔刀哇，切半圆形哇，啊切，啊伊个细汉知哦，哇切干嘞手离开知哦，啊个流血，啊甲盐迄个甲啊甲浸水会冻知，寒天会冻。讲真哦，说台湾人有时候。都会忘记以前啦。啊，我爸爸讲以前的代志，阿听，我就当作哎，那可能较艰苦啊，无啊，迄是啊，迄时家己嘛较艰苦。
啊，今仔我讲，阮囝听，阮讲，哎，你讲个以前个代志，天花一谈对无？一代一代安尼来，你知影？哎、欸，咱就讲哦，咱像我国小时拢啊，储蓄率很高，有无？阮都强迫每个人要去邮局开，有无？各家大家各小东西啊，个买什么红十字会邮票啊？为什么买红十字会？你有新规哦，伊就占领区嘛，伊军事占领嘛，还在战区嘛，所以要买红十字邮票嘛。因为红十字邮票就是纪念库哎，有特有邮票，这个邮票贴上去这个瞎书，哦，一定要给你送达，这有道理的。那唔知道，我莫名其妙，那讲人家买红十字邮票。对吧？爱心就是因为咱美元，吼啊，咱无资金，咱都要光顾无爱心，就是讲强迫大家储蓄，啊，储蓄很高，好看嘛。你知意思啊？这种原因呢？那我问你呢？啊，你存那么多钱要干嘛？对啊，我问你啊，你存那么多钱干嘛？我可能讲，咱台湾人的想法啦，哈。我可能吼。老的时吼，吼，噶有通有通开嘛？因为我少年有通赚嘛，啊老无老的时无通做，啊就惊无通食，啊就爱嘿嘛，对吧？哈，啊是有人讲啊欠一寡，好子孙读册啦，吼啊读大学毕业较好头路嘛，哈，有人来讲嘛，啊有人讲啊我做这当 press 吼，惊装卡装着安怎吼，噶无通做，啊是较安全，啊有迄个工作啊无失业啥吼。拢会想讲要欠一寡钱嘛，我拢唔敢开嘛，拢无享受嘛，当然足可怜的哦吼，我唔敢乌白开，哦储蓄很高嘛，啊可是哈，在一般的国际的人士啊，是讲看民主先进的国家哈，你储蓄那么高是有问题了，你说啊我可能老心无通食。哦，所以我欠一寡，咱老的心通用嘛，是变安尼。啊，我就讲，啊恁国家敢无啊？恁退休金？对啊，国家应该给你退休金啊，让你老有所终嘛。咁是我们鲤鱼大龙篇吼，老吾老几人之老对吧？哦，什么鳏寡孤独废疾，子有所养。使老有所终，壮有所用，对吧？哦，是不是拢讲遐一堆吼？甲世界大同嘛哈，要死啊！世界大同讲老人年金讲三千块啦，诶，乡亲啊，三千块呢？除以三十天，一百块，一天也一百块啦。啊，真乃是讲，以前是讲免纳钱，就讲领三千块。真乃讲什么国民年金，你爱纳钱，噶有通个嘛？哦，国民党最高想的。好，咱讲等下讲以前的三千块。诶，你是搞三千块，你是免了？有老有所养，哎，买一个便当，一个排骨便当，一个七十几块啊，七八十块啊，你是一天吃一顿哦，对吧？所以你要欠钱嘛，退休制度对你是无效的，对吧？哎，讲啊，我可能读册安怎，我可能讲恁读册敢卖钱？哎，恁读册国家不出了，甚至他们也不用买书呢，他们书是发给学生，啊，有的学生不会在上面画画，因为、哦、他可能还要留给下一届的学生，你知意思不？是安尼呢？啊，你讲迄、那个，迄、那、讲、個、啊，我得有失业，人家失业也有失业救济金，啊，恁台湾这个所在失业救济金是足歹请的，啊，请讲足歹，啊，你讲足头也未开，啊，干嘛歹请个几波，而且讲请。请六个月呢，你用失业六个月，其他六个月以上你就不插进去，知啊？恁咱老板的失业救济只能请六个月，是这样呢？这不对啊！你看美国啦、澳洲啦，你看先进国家，因钱拢开了了，因他们没有什么储蓄，储蓄很低啊。表示什么？他有工作，伊要去买跑车，要去买游艇，买啥，伊拢去买呢？伊享受生活。是人的生活，你知道吗？可是我们都时常在恐惧，说我可能会失业，你知道意思吗？我甚至我吃不下，我免于恐惧，免于饥饿，这最基本的人权，中华民国没做到，你知道吗？中华民国没有做到啊，所以说以后大家啊，要谨牢记在心。如果你再接受你们。啊！善待台湾人民，不要让台湾人民有恐惧、有饥饿，
哦，就安尼啦，哈、哦，啊，今日哦，哎、欸，是到十点嘛，哈、哦，到十点，好啦，那还有两，还有三分钟了，哈、哦，啊，所以讲吼，我就三钟讲较紧的，所以讲吼，恁真正恁就爱像头讲哦，请恁做回台湾人，吼、哦、啊，请台湾心情，吼、哦、啊，请台湾心情，爱台湾有好报呢，吼、哦，你知嘛？有心情有足足些福利，敢知啦，哈、哦。听讲最新到一笔足大条的福利要害人，你哦，有人咧头条了，再又听到啊，好、哦，你来请，好、哦，这也发生，好、哦，一个国家改朝换代，好、哦，就很多的表征会发生，好、哦，我改朝换代，明朝亡了，清朝不会用他的国旗，不会用他的国歌，不会用他的钱币，你知意思啊？中华民国来台湾，剩下那国歌、国旗。换他的钱币，以前有台币在嘛？所以咱家是新台币对哇？所以以前表示讲以前有旧台币，吼、哦，你知道意思嘛？哈，啊，旧台币变那换新台币，汇率上面决定诶，新政府规定的，好、哦，你知道意思嘛？哈，啊，以后我们接受的就是什么改朝换代哦，中华民国的车轮牌有啊，你知道嗎？那承认的新的哇，应该是像这支哦哈，好，那你临时国歌嘛，那告诉你一个国歌出来，啊，那你钱买换掉，啊，咱钱换掉是，那你以前伊甲咱换一遍，四万换一块，有听过哇？有嘛哈？嘿，对，有听过嘛哈？啊，迄是四万一块足大个，你知啊？以前我抽糖啊，还是讲搓搓的，还是去抽迄个鱿鱼哇，还是抽迄个地瓜，迄正夹个，你知啊？香港四万换一块，搞不好较普通人家可能就无四万啊。变一块呢啊，迄是甲恁下恁均平，你知意思吗？后加咱的换，咱的换回来，美国人有教咱要转型正义，这个就是转型正义，伊甲恁换回来。台湾人有这個福利，问题是，请拿出你的法理证明你是台湾人，爱请身份证。好、哦，啊我安尼换，我唔知，我嘛无爱甲讲这個啦，因为公共后盖。美国军事最后那边汇率多少都是他决定，哦、啊！但是你是台湾人，你就很好的汇率，哦，换新钱买啥？哎，过财产咯，好、哦、啊！不有诶，较侪会讲哇，我拍拼一世人的钱都变无去，哦，啊，咱过财产，哦，啊，你请个新钱，我请新钱没有影响我任何劳健保啥微博，通通没有，哦，通通没有，中华民国也拿出去用也没有关系。啊，现在很多国家也接受我们的身份证，好、哦，给证明你的身份。好、哦、啊，请大家记得哈、哦，要去签身份证，好、哦，最重要的。好、哦，你也接受人上课毕业了哈，你也不是台湾人哈、哦，你嘛无多做接受人，你知道啊，你也台湾人就是要有身份证，哈、哦。各位爱台湾的，你那边要替台湾做一寡代志，要做接收人员，要做官就对了。你立马一定最基本的，你要台湾人的身份证。好、哦，你知道意思吗？哈、哦，好，就今日讲到这，好，多谢大家。好